那么来到这儿之后，当然一切事情都很新鲜，特别是这个我来的另外原因就是希望，这是台北我们的台湾大学，过去日本帝国大学，所以一定会比大陆上这些除掉这些历史悠久大学的，一定是都是不管是这个建筑啊，或者是图书啊，或者是实验室等等，一定是比大陆上要好得多的。所以这也是一个想到台湾的转学的原因之一。就知道说台北的原来帝国大学可能设备会更。对，也是，这也是其中原因。可是进台湾大学并不是很顺利，也是很多的波折。所以波折之一呢，就是说我这个就是进了台湾还要转学嘛。这个转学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的校长是庄昌公先生做校长。庄昌公做校长的这个时候，也正是这国内的局势正是在变动的时候嘛。所以我们考试，转学考试，考试的话呢，第一天考试就出了状况，就是在原来我们的老图书馆呐、这馆上边就转学考试。那时候台大学生很少，只有500人左右，400人大概。我们转学，转学之后闹学潮，进去，学生把我们的卷子试卷都给撕掉，然后所以第一次没考成，然后。庄长公校长说：“这个学校转学生考试还有这个学生怎么弄的？既然也登了报了，也是要跑了，所以这怎么行呢？所以这个第二次有考试，第二次考试在一号馆的楼下的教室，在考试。所以第二次考试，那么才这个才正式的这什么啊？”这次闹学潮的原因是什么？闹学潮的原因就可能跟闹共产党有关系。为什么呢？这个早期的在这，你说台湾里头，很多的年轻人，看到这些个左倾的这些书记的话，他一定有很多的，我想有很多，就是那个时候怕什么呢？他们的闹学潮的原因就是怕，说台湾大学进来的学生，转学生学生。可能是有国民党的，或者是这些个学生啊，就这些机会进来，可能是他们这样的。那个时候比较左派的青年的学生来这样，我这样，在我现在来讲，可能这个原因大概是当然那时候闹学潮，闹学潮或者是整个反对的是反对政府，是反对这个我们这个中央政府嘛，当然都是一般年轻人。一般年轻是台大学生，一般年轻人大概都是这个在那个动荡的时代，大概多多少少都同情那边嘛，大概是这样的。这些学生。